西班牙国宝级的传奇电影明星桑乔·格拉西亚的孙子丹尼尔·桑乔在泰国杀人了。丹尼尔向泰国警察坦白的理由是，死者对他太过痴迷，而对方又时常想要与自己发生性关系，很多时候他都在不断的拒绝与推诿。两人就这样在不断的争吵与肢体暴力接触中，暴力事件不断升级，直到2023年8月2日，死者在浴室意外倒地后，丹尼尔便对他进行了肢解，并分包14个塑料袋后，把死者的尸块抛散到刚刚举行完满月派对的帕岸岛各处。这其中就包括由丹尼尔驾驶着他刚刚花了1000美元买回来的皮划艇，将其中大部分的尸块抛到了大海之中。当然，这只是丹尼尔单方面的陈词，但泰兰德的警察却不这么认为。根据他们调查的结果，似乎他们更有意愿将故意谋杀罪放到丹尼尔系列罪名的列表里。这个案件之所以会在西班牙和泰国引发舆论关注，不仅仅是因为丹尼尔杀害了他的男性情人，更多的原因是因为丹尼尔强大的身世背景。不仅他的爷爷格拉西亚是西班牙人尽皆知的电影明星，就是在国际上也久负盛名，而他的爸爸罗道夫·桑乔也是西班牙的著名男演员，最让人广泛熟知的有时间管理局和伊莎贝尔一世等，所以西班牙的民众会用星三代称呼丹尼尔。那么问题来了，丹尼尔为什么要杀了他的情人？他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为什么西班牙的电视台都一边倒地帮丹尼尔脱罪，而西班牙和泰国的民众们却对此颇有微词？表象之下未必就是真相，而真相一定与性与金钱高度关联。鼓励大象马上开始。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我们先来熟悉一下泰国的一座小岛帕岸岛。帕岸岛是位于泰国东南方暹罗湾中的岛屿，在行政区划上属于素勒他尼府格帕岸县。这座小岛因每年都会举行14场满月派对而闻名全球。它还有2个姐妹岛，其中一个是大家比较熟悉的格沙美岛，小名苏梅岛，另一个则是北边的格道岛，也叫做龟岛。2023年8月3日上午，也就是帕岸岛上最近的一次满月派对刚刚举办完的第2天，帕岸岛上专门负责垃圾清理的工作人员像往常一样，在帕岸岛的垃圾填埋场正在工作。其中一名工作人员突然大声尖叫起来，他一边后退一边指着被他翻出来的黑色垃圾袋，里面竟然装着疑似人体器官的组织。惊恐之余，他立即报了警。素勒他尼府格帕岸县的警察到达现场后，根据报案人的描述，又对整个垃圾填埋场进行了仔细搜查。他们很快发现，距离报案人指认的垃圾袋不远处，又发现了一个装有人体大腿组织和一些衣物的黑色塑料袋。尽管此时的泰国警察并不能判定这个被人弃之垃圾场的人体组织的主人究竟是谁，但经验丰富的现场刑警已经推断出，这个垃圾场绝对不是唯一的抛尸地点，他们可能还有大量的搜查工作正等着他们。就在泰国警察一头雾水的时候，当天晚上，帕岸岛警察局接待了一个外国小伙子的报案。他声称他的朋友艾德温·阿里埃塔失踪不见了。除了申报朋友的失踪之外，这个年轻人还特别向警察报告了一些他个人的信息。他特别强调自己是在8月2日才抵达帕岸岛的，但和朋友阿里埃塔相约的时间到了，却一直没等到阿里埃塔的消息，甚至阿里埃塔的手机现在都关机了。他很担心阿里埃塔是不是出事了，所以才来报警。但泰国警察已经嗅出了事情的不对劲，因为这个年轻人报案时，在浓烈酷热8月份的泰国，却有特意的穿上了长袖衬衫。尽管丹尼尔在努力表演，但也无法遮掩他露在衬衫外面的刀割和疑似被人手抓过的伤痕，再加上遍布帕岸岛上的监控摄头，泰国警察很快就戳破了这个年轻人的谎言。这个年轻人正是咱们节目一开头所说过的丹尼尔。丹尼尔说他是8月2日才第一次落地泰国，但根据泰国警方调出的监控录像显示，丹尼尔和死者艾德温·阿里埃塔早在2023年7月底就骑着摩托车在帕岸岛上开心快乐地到处游玩。不仅如此，警察们很快发现，就在事发的前一天，2023年8月1日，他们2人还在帕岸岛上的一家西餐厅共进晚餐。就单单这2组证据，就足以证明丹尼尔说谎了。
丹尼尔为什么要说谎？他说谎的目的又是为了什么呢？很明显，潜台词的表现就是命案发生的时候我不在岛上哦，命案与我无关，此地无银300两，是的，急于撇清自己与案件的关系。泰国的警察就笑了，正愁案件没有头绪，这个丹尼尔自己就送上门来了。很快的，泰国警察在另一路私人商店的监控里发现了丹尼尔的行踪，也就是事发前的前一天晚上。丹尼尔在与阿里埃塔用餐完毕后，他又独自一人来到当地的一家日杂店，买了作案用的刀具和清洁用品。在那之后，阿里埃塔就失踪了。当泰国警察顺着丹尼尔提供的线索顺藤摸瓜地揪出上述2条线索后，泰国警察就已经基本确认了丹尼尔存有重大嫌疑，即刻对丹尼尔的酒店房间封锁勘查后，发现丹尼尔房间的下水道口有残留的血渍、人体组织、脂肪和头发，当然现场还有丹尼尔用清洁剂清洗过的痕迹。随后，泰国警察经过 DNA 比对后，确认了在丹尼尔房间内发现的所有生物检材与垃圾填埋场发现的人体残块的 DNA 完全匹配。当各种证明都指向丹尼尔的时候，丹尼尔不得不主动承认了，就是他杀死了阿里埃塔。但他给出的杀人理由却让所有人都惊掉了下巴。他说，之所以会杀掉阿里埃塔，是因为阿里埃塔一直把自己当成人质和骚扰的对象。在讲述丹尼尔是如何解决掉阿里埃塔之前，我们还真的有必要对丹尼尔的身世和过往经历做个大概的了解，这样比较有助于我们对丹尼尔的作案动机有一个合理化的理解。如前所述，丹尼尔的爸爸和爷爷都是西班牙久负盛名的演员。爸爸罗道夫·桑乔19岁的时候与女演员西尔维亚·布隆查洛交往并结婚，于次年生下了他们唯一的儿子丹尼尔。作为名副其实的新3代，丹尼尔曾经也努力挤进演艺圈，为此其父罗道夫并没少帮忙，积极带着丹尼尔参加各种综艺节目的同时，甚至亲自下场携子现身各大颁奖现场。这个大家可以比对内娱圈各大拼爹的星2代，基本都是那种款式的，只可惜不知道是造化弄人，还是星2代确实没有新1代那么好运，即使给了最好的资源，他们就是烂泥扶不上墙。丹尼尔也没成为例外，心有不甘的丹尼尔为此转换了赛道，做起了网红厨师，在油管上发布自己的美食频道，亲自下厨教网友们如何做菜。只是可能连他自己都没想到，顶着爷爷和爸爸的心环，明星没做成，但网红却为他打开了一扇窗。就是这么一个极度渴望成功，成为别人眼里那个最耀眼光芒的丹尼尔，此时在社交平台上认识了一个来自哥伦比亚的44岁男子艾德温·阿里埃塔。阿里埃塔是哥伦比亚较具知名度的整形医生，身价不菲。根据丹尼尔被捕后交代，他和阿里埃塔已经交往1年多。刚开始的时候，阿里埃塔是知道自己有一个已经交往了5年的女友，但阿里埃塔对此并不在意，甚至答应丹尼尔，只要对方与自己约会，他就会给丹尼尔投资开公司。丹尼尔无法拒绝阿里埃塔的致命诱惑，因为丹尼尔太需要这笔资金了，他太想在爸爸和女友面前证明他自己。但后面发生的事情却完全超出了丹尼尔的控制能力。根据丹尼尔向泰国警察陈述的供词显示，他对我过度迷恋，他骗我说要一起做生意，要给我合作伙伴的公司投钱。丹尼尔认为他嘴上说我们要一起共事，一起去墨西哥、智利、哥伦比亚，甚至是中国去开餐馆，但这些都是谎言。他唯一想得到的就是我，他想让我做他的男朋友。在丹尼尔的证词里，这位哥伦比亚的中年医生深深地爱上了自己，全然不顾自己已经有了交往5年的女友的事实。每当丹尼尔想要逃离或者想要反抗的时候，阿里埃塔就会开始一系列的威胁，例如伤害丹尼尔和他的家人，或者向媒体曝光2人的关系，让他身败名裂等等。而在案发凌晨，阿里埃塔强烈希望与自己发生性关系，丹尼尔因此暴怒，冲动之下走向极端。那么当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现在让我们回到案发现场。根据丹尼尔的说法，2023年8月2日晚间，刚从外面回来的丹尼尔，阿里埃塔又很快地贴到自己身边，这让丹尼尔心里很不痛快。丹尼尔咒骂阿里埃塔：“你就是个骗子，说好的投资你何时才能到位？你每天就知道与我发生关系，我是有
女朋友的，我受够了。阿里埃塔面对丹尼尔的愤怒，似乎并无过多的反应，只是像看着一个傻子在发疯一样不为所动，甚至还有点嘲弄，好像一直在说：看吧，丹尼尔，你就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丹尼尔，你认命吧。只是阿里埃塔并不知道，此时的丹尼尔已经到达爆炸的边缘。他突然抓住阿里埃塔的脑袋，向卫生间的洗手池边缘猛烈撞击，一下、两下、好几下。当丹尼尔恢复意识的时候，他用手探了探阿里埃塔的鼻息，他才发现阿里埃塔已经停止了呼吸，一动不动地瘫在那里。丹尼尔说，当时自己害怕极了，不知道要怎么办。如果让别人知道自己杀了人，他的爸爸和女友都应该非常失望的吧。所以他别无选择，只能肢解了阿里埃塔，让他永远消失于世。尽管如此，丹尼尔还是对泰国警察说：我没有预谋杀人，我只是在双方激烈争吵的过程盛怒之下误杀了阿里埃塔。但泰国的警察却不这么认为。前述有提，8月1日晚间，丹尼尔与阿里埃塔用完餐后，曾独自一人去日杂店买了作案的工具。这一点在后来搜查丹尼尔所住酒店房间的时候，在他换下来的衣服里发现了那张购物清单，也进一步佐证了泰国警察的谋杀论。为此，西班牙电视的一期新闻节目里有嘉宾评论说，这是一个愚蠢的决定。专栏作家萨尔瓦多索·斯特勒斯甚至在《阿贝塞报》发表评论文章，为丹尼尔极力开脱，称他杀死了一个邪恶的人。上述专栏作家之所以说阿里埃塔是个邪恶的人，是出自2023年8月9日一家西班牙电视台新闻评论节目当中。电视台在引述的一段丹尼尔与法官的对话内容当中说道，阿里埃塔与哥伦比亚贩毒集团有关联。当时阿里埃塔携带了大量现金前往泰国，真实目的并非购买医疗器材，而是参与毒品交易，并有意所指，暗戳戳地讽刺阿里埃塔死有余辜。另外，西班牙有线3台在采访阿里埃塔的一位好友时，好友明确指出，他所认识的阿里埃塔是个谦逊有礼的人。他不太能相信一个经营着非常成功的整形医院的医生会去参与毒品交易，这个说法就像公鸡今天要下蛋一样荒唐可笑。西班牙有线3台的记者立即打断了这位好友的发言，并有意识地把话题转到了泰国监狱糟糕的环境上。屏幕上快速被切换到丹尼尔小时候与祖父大明星桑乔·格拉西亚的合影，不断强调丹尼尔星3代的身份。这种有意偏袒丹尼尔的报道方式引起哥伦比亚网民的强烈不满。有网民写道，我们都知道大多数西班牙人有多排外了，他们会尽一切可能证明丹尼尔是无罪的。现在那个可怜的哥伦比亚人倒成了罪魁祸首，西班牙媒体的玩世不恭和无耻真是让我长见识了。西班牙媒体对丹尼尔的包容也让一些西班牙的民众觉得尴尬。有民众说，丹尼尔作案后的镇定自若让人震惊，他杀了人了还有那么的傲慢，他的优越感哪里来的？还不是他的祖父和父亲带给他的。在西班牙，丹尼尔是小有名气的厨师，除经营一家汉堡店，还运营了一个美食频道。案发后，有西班牙网民指出，丹尼尔经常在节目中使用手术台上的专业术语，现在想来会有些恐怖之感。2023年8月9日当天，哥伦比亚电视台公开播映了一段电视台采访丹尼尔儿时好友的一段采访。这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好友形容丹尼尔是个自恋傲慢的人，在拉美旅行时曾自称职业网球选手，如今他又让大家相信他是名厨，实际上他只是个一无是处的自恋狂。另外一方面，泰国的网友似乎对这位星3代也并不友好，他们对于泰国警察长期以来区别对待外国犯人的做法早有微词。他们说，泰国警察对待来泰国犯了案的西方罪犯向来都是小心翼翼的，唯恐弄出点什么国际摩擦。这一点在丹尼尔入狱前的一次采访，或许从侧面也印证了这位泰国网友的说法。丹尼尔对媒体坦诚，泰国警察对我很好，在他被捕后，他曾与泰国警察共进了晚餐，还喝了点酒，警方给他提供了维生素。尽管西班牙媒体界出于种种利益方面的考虑，对丹尼尔展现出极大的包容，但丹尼尔杀害了他的同性情人，这是不争的事实。但同时，围绕着事件本身的诸多无法解释的疑云，也先后被西班牙媒体以及哥伦比亚电视台挖了出来。首先是西班牙发行量最大的周刊《阅读》提出质疑，丹尼尔行程记录显示，他原打算前往西班牙的伊维萨度假岛，但出发前突然改飞泰国，还预定了8月23日的回程票。
泰国警方断定丹尼尔是蓄意谋杀，但真是那样的话，他为何要计划在杀人分尸后等20多天才离开泰国？阅读周刊进一步指出，一个正常人不应该是在杀人后尽快离境，难道是在等着警察抓他吗？哥伦比亚电视台的调查更让已经迷雾重重的案情一下走进了死胡同。他们发现被害人阿里埃塔在飞往泰国前曾去伊维萨玩了几天。大家应该还记得，阅读周刊的调查曾显示，丹尼尔的行程原本就打算去往西班牙的伊维萨度假岛，是出发前突然改飞了泰国。因此，西班牙和哥伦比亚的电视媒体这下却达成了共识。他们一致认为，丹尼尔很可能出发前知道了阿里埃塔去了伊维萨度假岛，所以临时改飞了泰国，目的就是为了避开阿里埃塔。另一个让西班牙和泰国民众都感到疑惑的问题是，帕岸岛上的垃圾处理厂，也就是第一次发现阿里埃塔人体组织的地方，位于岛屿深处的原始丛林当中，普通的游客几乎是不可能到达的。泰国方面的警察也深感困惑，丹尼尔的作案时间仅仅只有3个小时，在这么短的时间里，要杀人，要分尸，还要划着皮划艇把尸体抛入海中，又要快速地回到岛屿深处的丛林抛尸掩埋。这一切的一切，如果说都是丹尼尔一个人完成的，那就真的太不可思议了。因此，西班牙媒体表示，合理怀疑是不是还有人与丹尼尔一起作案，甚至干脆在丹尼尔已经供罪的情况下，继续为丹尼尔脱罪式的怀疑说，也许是别人作案，污蔑丹尼尔。那段时间，西班牙的大小杂志、电视媒体无一例外的为丹尼尔有可能被冤摇旗呐喊。八卦杂志刊登的封面竟高调登出了丹尼尔的沙滩照片，把他称作英俊的新3代。西班牙的民众对此行为却非常厌烦。一些西班牙的网民表示，西班牙的政客和电视媒体常常对那种安静的人都特别优待，丹尼尔就是那种安静的人，他肯定能逃脱法律制裁。网民嘴里所谓的安静的人，在西班牙网络流行语中一直有钱有权有势的特权阶层，他们打高尔夫、开游艇、喝香槟、练瑜伽，不用为生活奔波，安静地过着逍遥日子。哥伦比亚的网友对西班牙网友的表态表示赞同，两边网友几乎一致地认为，西班牙媒体不停地洗白宠溺丹尼尔，这种行为让人作呕。目前，丹尼尔已经由泰国警方的临时看护所被转押至拉德窑监狱，这是一所位于泰国曼谷的泰国国家中央监狱的一个重要部分。这里一共关押着2万名重刑犯。之前，西班牙的电视台试图用舆论左右泰国方面的判罚，他们希望由于公众舆论的介入，能够让泰国方面对丹尼尔网开一面。最好的结果就是让丹尼尔引渡回国。他们之所以这么认为，那是因为是有先例的。2016年，西班牙商人塞加拉在曼谷杀死了同胞富商，为获得受害者的银行账户密码，他将受害者囚禁在屋里，拷打折磨6天，获得密码后将其闷死。后来，警方在湄南河中发现了死者的部分肢体。2017年，泰国法庭以蓄意谋杀、绑架等罪名判处塞加拉死刑。2020年，泰国国王介入此案，动用国王特权将死刑改为无期徒刑。西班牙国家报认为，塞加拉案为丹尼尔被引渡或者减轻刑罚提供了更多的可能性，但这条被称为难于上天的特赦之路，估计很难实现。估计现在泰王是没有什么空管什么丹尼尔了，人家那个流亡在外的亲儿子还在等着泰王铺路回国呢。关于这个国王儿子流亡在外的故事，又是一个可以聊的启示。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大象近期安排。好吧，我这是又在给自己挖坑啊。另一方面，丹尼尔的父亲西班牙著名演员罗道夫·桑乔在得知儿子余生可能要在监狱度过，甚至面临死刑的消息之后，第一时间出发前往泰国。哥伦比亚电视台曾报道称，有可靠消息来源表示，这位演员在离开之前曾试图联系西班牙驻曼谷的外交代表，但没有成功。但他最终赶上了第1架飞机去帮助他儿子。不知道这位西班牙著名演员有多大的能量，但丹尼尔杀人分尸、藏匿尸体，这些都是铁一般的事实。根据目前泰国媒体公开的信息显示，丹尼尔被泰国警方指控蓄意谋杀和侮辱尸体罪。如果罪名成立，丹尼尔很可能面临20到25年的有期徒刑或终身监禁，甚至被判死刑。哥伦比亚电视台的采访里，有观众表示，丹尼尔长得如此英俊，在泰国的监狱应该很受欢迎吧，希望他过得幸福。丹尼尔在押期间曾接受过一家西班牙媒体的采访，在谈到自己交往5年的女友时，丹尼尔表示自己所做的这一切他都不知情。
请大家不要去责怪一个无辜的女孩，自己也明白女友没有必要把青春用在等待自己的身上，并希望她的生活能够尽快回到正轨，她能早日找到幸福。OK， 结束了这样一个故事，还能在最后说点什么呢？那就祝所有人都幸福吧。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喜乐。